头壳过落，心情红衫裤脚底过咧，可爱小阿妹，今年是几岁？听问阿娘不知家翁也陪。脚穿红布的一步叫一个，实在真美丽，愈看心愈美。拜托阿娘啊，予阮爱一个。拜拜。问要创啥货？阮倒无爱去，甘愿共自做工来万岁。阿娘万岁，阿阮活伯伯，阿娘家阿伯分免做空客，三顿又细细，敢会活一地？每暗带你来用油野粿。风流老阿伯，讲话真实咧，回头吃水也唔吃歹势。阿娘阿莫讲什么反悔，赶紧最近代志下小姐。是我啦，大进步啊啦！大进步，来，解开我的脚啦！大囝，啊你脚咧疼，要哪到困啦？解开啦！哎，开门啦！好啦，来啊啦！我唔爱拍开哦。开门开开！大囝，你脚咧疼，干嘛快叫人啊？我这边都办法啦。哎，开门啦！好啦，来啊啦！小等下哦。大进步啊！家仆先生咧？哦，医生讲哦，伊无啥要紧，出院去啊啦。哈？伊已经出院啊？哈。哎呦，啊哪会遮紧？你哪还搁伫遮？我就咧整理物件，嘛要转来啦。哦，你出老尾就对啦。哪伊是安怎出去的哈？伊哦，按头仔门出去的啦。哈？是遐啦。对窗仔门出去。妥当的啊。既然吼，人都已经无伫咧啊吼，咱来转啦。先惊吼。你们来转啦吼。头家，走啊啦！又是来，紧来甲我插起来啦！头家，来，退了。哦，头家，你超够重的。有进步啊！大进步！家仆先生啊，咱你慢慢行甲安尼是，那我是专工要来看你的呢。看你啊，大五伯，看你无斗。你咧啊，唔通遐尼无礼貌。嘿啦，歹势啦，阮嫂迄时吼，材料无拄好，毋知较大啊，你揪一个，害你伫咧树仔顶咧动动下。是啦，我今仔日专工是为迄件代志，要来甲你会师的啦。大进步，你买遮尔济物件，我实在真歹势。你救我的命，我都还袂甲你说声，都搁互你来地看我。涂骹若有空吼，我一定会撞你去啦。我头拄就看你转一摆啊。咧啊，咱莫搁客气甲安尼啦，我买淡薄仔果子，请你甲我收起来。有啦，我有咧收啊。就是诶，人摕来就好，你是搁。大进步，我实在无面子通我记住。哎呦，你若要安尼生啊讲，咱这个学功夫的人吼，是只要都爱知影讲学功夫的意义，唔通是讲家己会晓离步七啦，就随便要去甲人欺负。假使若是安尼生啊做啊，是会失去学功夫的意义，你知无？我知影啦，这一切拢是我唔对。本来就是你唔对啊，阮甲你若无冤无仇啊，你现在要下条件书，互阮阿哥咧。唔是安尼讲啦，是因为我转去武馆的时阵吼，我听到阮
两个徒弟去互大进步欺负啦，啊，搁有我的保镖囝英雄吼，嘛去互大进步拍伤啦。上重要就是要出一口气啦。哎呀，讲到讲，咱人啊，就是唔通耳空轻啦。我会安尼生做，是因为恁囝伫要甲清水的因查某囝回礼，我要替清水的因囝行恁囝的娇孝，恁囝搁要甲清水的因囝摕利息，所以我说要甲恁囝教死，恁囝搁要拍我，我毋则小可互恁囝惊一个。啊，有这种代志哦？有啊有啊，那这吼，我安做认证的，咱即马吼，规整个拢嘛知影咧。这我变来忍袂掉，我无甲拍死变来用呢。莫安尼啦，当你莫遐尔啊真激动啦，你若好好啊甲伊劝，啊伊就知影嘛。大进步，想袂到你做人遮尔好，这拢是我的唔对，我实在真该死啦。哎呦，早就该死啊啦！迄是你呢？迄是你叫迄个民主阁留喺遮，迄若是我哦，哈，海水无看惯吼，啊溪水无为篱笆，早就跳跳落死啊！啊，搁踮喺遮咧下死下死。伊是恁头家少，啊哪会遮歹拢甲你骂规套的哈？哎，大金婆啊，我甲你讲，我安尼才半套安尼咧。哈，安尼才半套安尼啊？大进步啊，伊叫做优秀的啦，是我请的啦。啊，你请的？哦，请比头家较歹啦。对呢，我若准吼是某呢。嘿，啊，伊若是阮某吼，我早就该死咯。来，走。你一个唔正经，叔，你来个加啉酒，你无想要忘，我会甲你拍死，拍死！你甲我点起，你看，你明明就是要气死我！莫气啊啦！互你倒喺边啊，倒一工啊，然后你就安尼生转来就变一款人啊啦！伊是你气安怎？我咧气安怎？你袂晓去问你家己的保镖囝。老弟，我到底是安怎？你就讲。我跟你嘛唔知啊，阿爸啥要拍我？好啊啦，少爷，你莫搁假啊啦！你家己做的代志，家己心肝来知知的啦。头家娘啊，我甲你讲啦，咱头家吼，就是去互因三个设计啦，才会去下证书吼，向大金博挑战啦。唔知道今仔日吼，头家才变工，都爱牙龟啊，遮尔啊亮杯啦。优秀啊！你讲这什么意思？什么意思？头家娘啊，你拢唔知啦。其实吼，是咱少爷吼，带薪共掠的啦。是你敢唔食饱饱无代志做，踮咧外口咧为非作歹。啊，若看到迄水姑娘啊吼，就低高神带动啦。搁怪迄个志忠去跋筊咧，啊，志忠一个跋输囝哦，无一人害伊，要共揪迄个什么阿琴哦，转来做查某囡仔啦。啥知影伊吼，是是要共揪转来做查某囡仔，还是要对人安怎？下次你有听清楚，这个囝拢是你先歹，这个囝无彩工咧饲啦。我要。啊，头啊，我甲你讲，这算我的，吼，再讲说，还佫有啥物小菜，我甲切来，好加，好加，好是叫无吼，莫安尼先，安尼歹势啦。袂啦，陈水扁，来，遐坐，我知影，你嫌我所在伤野，你坐袂好势啦。我问题食饱，我买先来走，来头呀，啊，再偌济哈。陈水扁，莫安尼啦，来啦，不啦，我有两句话要甲你讲啦。哦，啊是啥物代志安尼哈？是安尼啦，陈水扁，过去我知影我真加在哦，加在即届是大金婆咧甲我教死啦。我了解就讲我过去的唔对。哦，恁人哪安尼啥？前啊2工前才伫大车拼尔，什么今仔日随时个人会死咧？哎呦，恁的个性咧变搁真紧咯。哎呀，免啦，会啦。咱即马讲，你莫生气啦。迄规庄内的人吼，大概都拢总安尼伫咧讲啦。讲大金婆啊，来当去恁武馆做馆主啊，哎呦，咱庄内一寡少年家吼，会当学一寡真功夫。不但是安尼生哦，尤其是恁吼，拢总加学一寡做人的道理啦。专庄人的意思。什么啊？专庄人的意思？是啊，母啊，这是专庄人的意思。哦，叫咱馆主让互大金婆去做，这是要用笑死是无？啥物要讽笑死啊？若是专庄的人安尼讲，一定都有道理啊！哎呦喂！到底是咧起笑是无？这是民主问题，你知影无？哎呀，
啥物民主唔民主啦？啊，两三个手就去互大金箔海对破空中安尼，啊吊伫咧树仔顶海来海去啦。假使我若会当请大金箔代替我做馆主啦，啊，咱遮个学生吼会当甲伊学真多啦，而且大金箔吼伊会做人，或者是会做代志吼，拢互大家真钦佩啊。只要由伊来教导遮个学生吼，咱遮个学生一定会行向正道，加学一寡做人的道理啊！哟，好个呀！好啊，你什么时阵变到这么自卑、这么善良？也阮哪会唔知影哈？哼！阿母啊，什么话咱看看讲。阿妹啊，你好好想看卖。想当时我向大进步挑战的时阵啊，咱暗中要甲陷害啦。伊不但拢无计较我受伤带伫咧病院，又搁来夸我，亲像伊这种人啦，世间是有几个啦？仆个啊！啊，你讲咱管主任吼大金箔去做，啊人应该肯啊唔肯啊？遐济啊，迄济哦。当然啦，你今仔日是贵宾呢。安尼呢？来来来，啊，请坐请坐。哎，拜托，肩胛头小少。哦。金宝，水果。咩？有影啦？啊，你敢是甲我讲，恁后边有代志叫我来，啊，哪会无看到伊个人啊？哦，水来。哦。跳！师傅，修地术失败。是教授，修地术失败。哎呦，我惊死的呢！啊，我当时变到遮尔济师孙，啊，我家己哪会拢唔知哈？等你是对啊唔对？我当时变到遮尔乖。你唔好生气啦，你无定咧讲轮回不轮回啊？哦，轮回啊！轮回都要好月搁入去才有够呢。莫安尼啦，拢是因为我叫你师父，啊，我才会徒弟才叫你师祖啊。你叫大家起来再搁讲好吧？哦，师祖你讲，起来。是。莫讲师祖啦！啊，等你讲要叫我收你做徒弟，啊，连恁这个师啊，我也拢总爱甲收起来哦。你看我这办的，敢有够资格做你的师傅？啊，当然有够资格啊！你的能力比我较好，我认为你吼比上牛啦。哎呦，我哪有影像你咧讲的遐尼啊牛啦！啊，你一声哦，同我捧到遮尼啊悬，啊，唔过若去互摔落来，安尼是真歹看咧。阿公，阿公，代志唔好啊！哎呀，是啥物代志唔好啦？代志严重啊！啊，严重？啊，是啥物严重？你唔着紧讲互我听。啊，都三爷后生都胖见你啊啦！哈，胖进去啊！真情红衫滚头嘛比过日，可爱小阿娘今年是几岁？请问阿娘啊，唔知家翁也陪。恁洗洗啊，洗洗，通我去学校啦。哎呦，妈，我上高中袂有啊啦。好啦，你来食饭啦，先去学校啦。啊，是哪把这里面袂起来袂哈？好啦，叫人菜食未啦？好啦。我想到洗下洗到规涂骹啥？大条，进步，进来食饭啊！哎呦，你今仔日骹手遐慢啊，即马搁咧警察，啊，今仔是食饱未啦？啊，拄拄自昨暝厝甲当仔袂转啊吼，叫伊一人咧斗相共，我家头也无闲，你知无？大家进来食饭，倒来无饭，我唔管哦。啊，我叫你伫内底叫你倒遐咧休哦。妈，我上高中袂有啊啦。好啦，去学校啦，我该叫啦。叫干安尼起起夜叫啊！妈，我走哦。
好好。大条，今早啊菜食袂啦？多谢你哈。哎呦，真寒呀！我补的袂使袂记摕转来啊。好啊啦，等下再去摕啦。哦，啊，菜鸟啊，就来洗衫煮饭，搁兼带恁啊。啊，你家己补一回咯，补到袂记摕转来，你直接甲人补衫，补头家一空的哦。啊，阿妈搁伫咧拍片哦，要家己补一家补到后尾付啥啥。啊，你补一回了，你鱼的。无，你好哦，袂你煞命啊！我讲传工我摕转来哦，我嘛是袂记的。我嘛讲唔对啦。你敢讲咪？我摕你叫我莫摕啊！你即摆搁咧啰嗦啥？那是安怎啦？7早8早你大声细声。无啦，阿母啊，无啥代志啦。我都唔知你还搁咧困吼，啊，甲你吵着。是的啦，我毋是挑故意的。阿母啊，食袂？阿母啊，你人头咧艰苦，啊，毋着加休困一下，才出来讲啊。看恁无闲讲，我要若困下去就好了。来，阿玉啊，我来甲你斗洗。唔免啦，阿母，我家洗，我家洗着，我家洗。阿母啊，有影，来，我甲你摕药仔转来啊。你紧食药较要紧啊。春诶，你若敢是要去挽救，你着想办法互因去迄。但是囡仔屁，可能咧玩啥物足啦？啊，几若大汉吼，伊若家己有才调，要去倒位佚佗，拢随在伊啊。医生讲吼，你以后爱照三顿食，啊，着病来较紧好。来。什么咧医生？我爸舅嘛叫我做医生，我家己的病我上知啦。来，阿母，叫我家洗就好啦，甲你斗洗来。好啦，我讲斗洗就斗洗。阿母啊，医生就是讲哦，你就是伤固执啦，迄病才会遐恶好啦。什么我咧固执，是医生咧固执。我甲恁讲，囡仔挽救你若无去吼，药啊我是有食。好啦，阿母啊，啊要挽救就互因去挽救啦，啊你先食药啊吼。好啦，好啦，好伊去，你食药较要紧。食药。食药。好。大多昨嘛暂时无转来是，会叫歹人掠去也袂。是啊，我毋知咧烦恼。我已经照有村的意思吼，甲上近干妈店吼，讲着爱甲来王阿讲，请那个阿公吼来甲咱斗3工啦。佮叫恁大金婆哦，安尼敢袂歹势？人伊是伫山顶咧修行的人呢。阿母啊，我嘛知影安尼真歹势啦。要毋过即摆社会遐复杂，啊警察要办代志佫较侪，就算讲会去甲咱斗找啦。啊，咱若无线索，要叫人安怎找啦？若叫恁大金婆哦，迄是绝对无问题的啦。金婆啊！来啊，我来啊！你来啊！我来。你只坐啦，快坐坐。你也坐。哎呀，有影吼，有春的啊！啊，敢是讲恁迄个大汉囝多多胖过？这囡仔就是安种皮的啦，一定是出去佚佗啦，啊，煞袂记通转啊，应该是无啥代志。是啊。阿姨啊，你哪会讲袂有代志啦？啊，你昨昏搁敲电话去干妈店互我，讲多多拍无去，你看，到即当阵拢还袂转啊，这一定问题啦。都是啦，大金婆，我嘛感觉讲真奇怪，人阮迄个孙的吼，偌巧咧呢，才10岁尔吼，也都会讲想要替老爸老母趁钱，去学校拢嘛前3名，这么巧的囡仔，哪会讲规暗无转来，敢袂奇怪？啊，那安尼一定真严重哦。在，敢会亲像新闻咧报迄款港票？什么咧港票？对我20年是咧对假是？哼，迄是绑票，毋是港票。阿公啊，啊，即马安是要安怎啦？我传像阮兜安瘦到要互鬼抓去，免哪还有人要绑票阮囝啦？这吼，啊对啦，啊恁敢无去报案？无咧，我就想讲阮多多吼，毋知会去倒佚佗袂，啊，毋知拢无去报案啦。啊，无要紧啦，恁兜遐侪囡仔着，啊样搁较无闲吼，减一个吼，可能会加较厉。你是咧讲啥？较好较歹嘛是人家己的囝，啊有才调甲人生，就爱有才调甲人请，就搁负责甲人教育，后摆毋则会当做一个有路用的人，知影无？爱读书。对，阿公，你讲安尼有理哦。啊，即马是要安怎？大金婆，担着麻烦你甲阮想一个办法。你放心啦，放心啦，会啦，我一定甲你斗3工的啦。那拜托你诶。哎呦，无问题啦。情
红衫滚头嘛滴过嘞，可爱小阿娘今年是几岁？请问阿娘啊，不知家翁也陪。哎呦，你是要互我惊死的哟！啊，头拄仔咧爬山，你都袂跋倒，即马边边路你才行到跋倒。哎呦，看你啦，你甲安尼看头看面，免讲嘛无看到路，掀起来啦。哦，仔，安怎？你看我的脚，啊？我的脚哪安尼皮皮纸？哎，啊你对我20年啊，搁遐尔啊无胆量。我知，我都阿当初爬山郊游，唔知啊，人为日头出行到日头暗吼，你看物件食完啊，啊水也啉干，啊搁找袂着。我看吼，咱莫找啊啦。我你即马是伫咧讲啥哈？啊无安尼啊，咱长期阿公哦，物件食完啊，要搁转来补给，到我出来，按就会用的啦。补给无？好啊，你就是我唔知影你伫咧想啥。我甲你讲啦。孙仔若会枵死吼，有人爱找甲着啦，惊！啊！仔，是安怎？你厝仔顶吼，敢若有人呢？哪会直直咧遐偷看？甲你偷看？哦，迄就是你咧烟斗咧，紧行！唔使。啊，你是过咧安怎？手灯仔照我一下，啊无我无看着路啊。你实在是有够啰嗦的，打，退去啦！啊！鬼啊！哎呦，你是去看到鬼是？我看到鬼啊！即马哪有鬼啊？唔用上通我互你看，你是猫头鸟啦！哦，行啦！不使。啊，你是过咧安怎？看我的脚。别看啦，敢若从想的就知啊啦，我咧带着无？别带啦，紧行啦！哦，使。你是过安怎？拜托一个啦，我牵一个啦。啊，互你牵？啊，是安怎就我互你牵呐？我会惊。哎，你实在有够啰嗦的咧！打，去牵呐！哦，行。哦。大金婆，大金婆，大金婆，唔那干那功夫好尔，而且伊做人又阁非常的热心。伊为着伊的亲情多多，煞无法度通倒转去山顶修行。多多是毋是会发生什么款的危险呢？伊的人到底是伫倒位呢？各位观众朋友，请伫明仔载同一个时间，大家来甲热心的大金婆同齐来找找多多的下落。大金婆，大金婆串江湖。和我笑容，和我悲伤，和我怨叹在心中。害我将油门来吹真风，也是对，袂定伊的行踪。是我误，当然是你讲，是我空，当然是你空。是我痴情又倔强，伊是风，生前是爱流浪，要见面就在梦中。这是无可能啊！